开心啊！谢谢我，谢谢你们。谢谢奶哥带我们来搭游轮，你好大方何德何能，一个带3个带你们出来游轮这样度假，哎呀，太开心了！真的好开心哦！而且这里你看好棒哦，连墙上的摆饰都好特别。你要知道，这算是亚洲数1数2的游轮啊，你知道吗？而且你看这里有舵哎，哎，那装饰品对不对？哎，不要乱碰！哎！你们在干什么东西？这不要开玩笑，这是哎呦喂啊！哦，差点就翻船了。哎，这不是摆饰吗？品吗什？么摆饰品？这是真的船上的舵，这个是真的啊！这是真的舵。哇，你看到没有？我带你们来的这个游轮多特别，一般的舵都在船长舱里面，你们啊，是吧？驾驶舱里面。对，这个是在你看大厅里面多特别。你看，这位先生，你是太内行了。人就是要有一个舵，这就是我的手，我的手抓住你的手，人的方向就这样开始了。哦，干什么？这位先生，我们在聊舵，哎，不是叫你去摸他的手。不好意思，先生，你刚刚拿那只桥头打我的手，你是奶哥是不是？哎哦，你很面熟嘞，但是不好意思哦，怎么样？这个本节目用的是这个家伙，这是你们节目的入境水族嘛？你到底懂不懂？那位，赔这个，你是逮到机会就弄一下就对了。哎啊，我刚刚这样表现，你是不是很不爽，对不对？很不爽。是不是要找我们老板？叫团长来。这，你会叫团长，怎么会叫的这么亲切？请用那个，等我一下，团长，有人找你哦。然后聊一下，好不好？他们什么这个员工舵怎么在这里对不对对不对？我这个很特别。对啊，请问有人找我吗？牛，哇，哎，船长你好，你好。对，你是船长兼点所有的这个上面的一个服务的一个总管。服务的总管。对这么，大家好，我先跟大家介绍一下，好我是本团的团长呢，兼呢所有的服务长，所以今天呢，欢迎大家到团上来玩，好好的跟大家介绍一下，我的名字叫呢，我的姓叫 Plonk，念一下 Plonk，单名 On，Plonk，欢迎大家在这边，哎，真的，我就觉得你很帅，很眼熟嘞。对不对？我本来出来我不想太那个，你太招摇。你是不是有经常要拍电视什么的？不好讲，不好讲吗？不好说啦我的。身份地位没有那么小，不是，还有，拍过电影对不对？不好说。什么不好说？我出来我是很低调的，千万不要讲，好不好？古装片，你看过？古装片，真没演过，我真没演过。不承认，我跟你讲，我是电视主持人，是我得过金钟奖，不厉害，我真的没演过电影。是这样子吗？没演过今天带这么多妹来，然后你这么谦虚。我跟你讲，我真的有看过那片，而且呢是有证据的。来，我拿给你看。哎呀，没有啊，你搞错人了啦！真的，你演的这部片啊，有没有？武状元初步集合。是不是船就有点这部电影不叫《武状元苏乞儿》吗？差不多多一个部的。这个是形容某一次的场面，那个感觉。失控的时候啊，他没有失控的时候叫武状元苏乞儿，失控的时候叫武状元苏不乞儿。终于搞懂哈！大家放轻松，所以今天呢，到我们这边来了，大家好好放轻松。我跟你讲，可以玩什么都尽量玩。我是很难得一次能够约3个出来哦。那当然了，好不好？你把船上最好的设施、最好的设备、最好吃、最好玩的都介绍出来。一定的，好不好？嗨，这位大哥，以你那个气度呢，对，交卡翩翩，你一定的是我们本团的 VIP。我当然开玩笑，我是金卡来的。你只要呢有这个1万元的 VIP 的消费，好，我们就绝对送你一组的高级彩妆组跟免费教学课程。奶哥，高级彩妆组跟课程好想要哦。你看看。 1万块钱，哎，你讲多一点好不好？好，我带3个来呀。哎呀，是不是？我跟你讲，刚刚一讲说的消费满送东西，是3位这么开心，白天那么开心，晚上我让他们更开心。好，带
出来游轮嘛，就有这好处，跑也跑不掉，真的最远就船头跑到船尾。对，再远就跳海了。对对对对， OK， 好不好？来，第一桌起来。哎呦，哇塞，哎，马上真高级耶！哎，乃啊哥，这真的是赌船呢，赌城大亨，赌城大亨哎你最拿手的，我就是对啊，玩骰好不好子，？好，来告诉我这什么赌大小是吧？就是看你要不要买，要不然看你怎么买。靠怎么买？对就赌大小嘛，对不对？我告诉你，要跟你讲，要玩这种大小，你要玩取中间值，嗯，要不大不小，好不好？大不小，中来间值是这不是1000哦，那这是，这个1000这个代币代钞，嗯，就是1万。酷，来，好大方哦，奶哥中间12看到没有？12 12号，下好离手。下好了，啊，12，来12，哎，一直叫，一直叫，12，来，开，开，嘿，来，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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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太好了，来，这就是你的特调奶茶。哎，奶茶，怎么是奶茶啊？我在玩大小。大小，对呀，我压的是12，你应该是开出来那个骰子，比方说是5或8或7都不管，你给我倒奶茶干什么？是因为你买的是12号对吧？对呀对吧？对呀来，我跟你解释一下哈。来，我们这边有菜单，你刚刚点的12号嘛，12号就是特调奶茶嘛，对不对？如果你今天点是7号，就柳橙多多，看你是要小杯、大杯、加珍珠还是加小红豆。杯大杯，对，这是你们自己买的。哎，不是啊，先生，你这叫赌城大亨哎！对啊，啊，这赌船呢？赌城大亨是吧？哎呀哎呀，不好意思，因为这里年久失修，其实是这样掉了一个字，它是赌城大亨宝。哎，对了，哎，全部，哎，稳住，赌船大亨宝。大亨堡，里面是冰块啊。哦，我懂了啦，对这个很有趣。对，这个赌船啊，就是因为讲它设计的把很多一些餐厅什么哦都跟这个赌的结合在一起，对啦。高级主题餐厅。好用心不管哦你，是吃饭哦、上厕所还是出去玩，都跟赌有关系。都会有赌对。真的，人生的有时候在十字路口就是要赌一把。嗨，跟我团晕在一起了，头晕。晕好晕。那再点一些别的好了。来来，既然这样的话，那帮你们推荐一下好了。好好本店最受欢迎的哎巧克力泡芙。这个很厉害，这个真的很厉害。哎，先问一下有没有对巧克力过敏的？没有，没有啊，那就巧克力可以是吧？吃到这样子的，来一份吗？好不好？好不好？来一份巧克力泡芙。来，巧克力泡芙来一份。好，好了，哎，怎么了？巧克力泡芙没有，你那边都没有干什么？没有，来，提枪挡。来，哎，音乐，哎。这什么东西巧啊克？力泡芙，哎，小姐，你的记性真的不是很好。你刚刚不是点巧克力泡芙吗？对啊。我跟你讲，这一帖真的很厉害哦。昨天很多客人哦，喝了这帖之后，全部都是转运哦。哦，到楼上的赌场去了，没有一个输的。没有。这么厉害，哦，很厉害。那我先喝。这个不是，喝完了，喝完吧。嘿，就是说，客人点了这个巧克力泡芙，真的泡这个服了以后，对所有的赌客对都赢钱，对，都没有输钱，都没输都没有输钱。都没有输的太厉害了。对，哇，好，我这加的，我没有说要喝啊，剧本里面没有叫我喝。来，你就喝，哎，怎么真的这么好？喝了这个就没有输的，不会输了。为什么？因为他们都没有赌，我在旁边看的。那哪叫都没有输？那他们没有赌，都在看。哦，这样子吗？对，没有，他就至少没有输钱吧？来这边开开心心、快快乐乐回家。我也要喝一下，哎，我也不想输哎。哎，好了，
下一个什么？还有还有什么？哦，看你们还需要买什么吗？靠，还买什么？你们有没有？不要，有没有想法？还是我们逛逛隔壁的东西啊不？是你们这个赌船不会就这一桌吧？没有，隔壁还有一桌，你们看到很忙吗？还有，嘿看一下那一桌好了。对，隔壁那人长得怪怪的，跟着我们在里面最帅了，这样子，好不好？还有撞到舵吗？有，他以前是舵，哎，真是不然才改成。我们去看看那一桌，来看这边。哦，这感觉是在卖哎呦，卖行程的耶。我们等一下可以下船之后可以去玩呢。当然啦对，赌船呢，它就是到其他几个岛的靠岸的时候，可以下去逛一逛，到那边买一买东西的，对不对？那你问一下。哎，你好，哎，你好，哎，这个是哪个吗？哎呦，哎，想不到，哎，我知名度还蛮高的，哎，问我出来有没有面子啊？有，对不对？好有名我看你哦！状元输不起了啊！是你对不对？好帅啊！我没有演那个戏，好不好？武状元苏乞儿，好不好？哦，哎呦，刚刚看你电脑忙半天了，是，对 ，OK。你们这家店叫什么啊？啊，我们这家店，那你不会念吗？哎呦，阴地，哎，不是啊，哪个？你仔细看啊，你们取名字取好听一点，对不对？你不让我们客人这样子很难看。我带3个女生来上船玩，你给我弄个阴地，哪个不要误会，让你更多误会。樱花地铁之旅，还有花嘛，中间有一朵花。对的，不要那么容易生气，你过来，投过来。哦，我们这边是这样子弄，你这样子他不会觉醒。哎，你好用力。哎，请问有需要什么吗你？们有卖行程吗？行程没有，我们这边都旅行用品，我们这边有卖行李箱，行李箱今天有优惠哦。对，我好像只有带一个行李箱，感觉会不够哎。那我们再买一个，再买一个。你要买什么都没有问题，好不好？待会有信用卡随便你们刷，好不好？行李箱有吗？有，这边有一个德国100年经典的行李箱，要不要半价给你这个我知道。我跟你讲，你这几个我都看不上哦， ？OK，好不好？那个是经典的，好，我们要经典，有讲你讲100年历史的， 100年历史的，对不对？今天哪个面子吼半价了？省好多，这个好几万哎，我要。跟我出来玩好处很多的，哇，好棒哦！ OK，赶快拿出来。客人要一个经典行李箱哦，德国那款。啊，德国那款，德国经典行李箱已经来到现场了，各位请看，参考一下。雍容富贵，高贵不贵，看一下。这个行李箱又破烂不堪了，你给我拿什么德国经典款？啊，哪个？被撞成那个都凹成这个样子了。拜托，哪个？啊它是经过了多少的设计师呢？这个是常年呢所设计的一款最经典的行李箱。哎呦，香如其名，既然是经典行李，看到没有？它整个弯下去的角度，它就是人跟人之间彼此的尊重，看到没有？谦虚，对吧？一鞠躬，再鞠躬，三鞠躬。家属打理家族。都看过了嘛？家族都看过了。对，拿起来，全价，放下去，半价。所以人人打折就从这里开始，弯腰驼背就打折了，好不好？半价。好，我已经8个月没生气了。哎，可不会，你不能这样，不是，这样搞得我男人不生气不是。哎，我带3个马子出来，你不能这样啊！你不能这样。这个不喜欢吗？这个不喜欢吗？你们会喜欢吗？不喜欢这。是白问嘛，你们不是你买了之后，你那个累积到那个价钱的所有的彩妆组高级的，跟所有的课程都是免费的。告诉你们不重要。好你们要送什么赠品？对了，哎，我什么没有，有一点钱，我带3个马子出来，我讲钱就俗气了，好不好？这么听起来这么有压力的前局，哎，好，弟弟再介绍一下。那还有什么？我这样子想哦，你们在船上的话，你们玩手机，行动电源应该不够用吧？那个对，电，哎，哪个那行动电源有没有带很好？？有没有带那个充电器？对啊不是，这边收不到讯号，充什么啦？不是要充，要充。你们要拍那个现实动态，那个都可以存档啊。对啊，下船了可以一直 po 啊。赶快，福哥去拿，把那行动电源拿出来。好的。哎呀，真的是应有尽有啊，包君满意啊！要买个大东西，买个行动电源。我跟你讲，你们要回去跟他讲说，哪个带我们出去买行动电源送我们难看呢？吓死人了！哎，这个来，
结果下哎，船就不稳了，船就不稳。怎么也不唱吧？是不是？来了，哎，你超大行动电源。我跟你讲，哎，你是充汽车吗？哇，行动电源不是小小放口袋放包包那种吗？你说的这个是小容量，这个大容量，一个月让你充200 run 都不是问题啦。真的，你都充了一次，整个团的所有人都有电，对啊，好不好？要不要考虑一下？也半价吗？可以吗？对，啊，半价不是我跟你说，携带不方便吗？我跟你讲，我说这就让他说这么好用嘿，他们不方便携带啊，放包包怎么带？怎么带放包包？这是背包款啊。哎，对，哎哥，你背背看，这个上山下海哈，对，就 OK 了。对，哎哥，这背有看，今天人多可以帮忙搬。就算是这个船沉了，你到了荒岛，只有你有对，电，我有电，别人都没有，整个岛都有电，都有。电啊。对，所以这个呢有备无患，好不好？不要来跟我开玩笑。没有，好不好？我很认真的。平常我在这行业，我都经常娱乐自己。我们家的船上是别人娱乐我，你不要再跟我开玩笑。我没，好不好？我怎么会跟你开玩笑？哎，怎么样？啊，你的手好粗哦。哎，你不要这么容易生气，好不好？我跟你讲，我现在还算压抑住哦。对对对，好不好？我真的生气不是这样子哦，我10个字都会讲出来哦。你那个眼神是不是要在看记者会了？你啊，啊，稳住，好，所以还要客人不要，我们就收起来，不要收起来。不用，谢谢哦。哎，我跟你讲，你不要生气。你这样搞，我越来越没面子。不会，我今天让你的场面满满，所有的女生的以到跟你。目前我有场面吗？有没有场面？没有，你都没有买东西。有没有场面？还没有买到东西。如果没有场面的话，先来一盘炒面。等一下，我跟你讲，今天就绝对让大家开心，尽兴而归。待会呢，我们有一个小活动，好，嘿，这样小活动，你只要呢这个过了这一关的话呢，今天所有人的高底彩妆组呢，以及呢免费，通通都免费，好不好？来，全部过来，你们全部过来，坐在这边。我是越来越没有信心，不，越来越没有信心了。来，准备一下，好，我们的小活动，来不喽？来看到没有？看了俄罗斯轮盘，轮盘是哇，你们炒不啊？你们放炒面的我还炒饭呢。没有啊，这是真的啦。这俄罗斯轮盘，对那个是赌船呢。对，啊，这也太少活动了吧？这个赌注是1000块，看你要压黑的或压红的，只要赌对的话，高级彩妆组还有课程都给你买全部免费，没有错。这简单嘛。 1/2。你看看，黑的、红的，有没有？加一个，Beauty，好不好？嚯，你英文好标准啊！我学你的威武，为什么？威武体，威武，哎，好不好？50-50啊，对，好不好？威武体爬线，来压黑压红，压，来看一下，黑吗？好，哎，哎，这真是的，压1000就好了。压了，好了，来，压住，来，黑的，嘿，哎，下好离手，嘿，它不黑也不红，卡在中间黑线，来，来，前人。抱歉了。来，再一把，所有的那个彩妆组的以及的这高级的课程全部都免费啊！好，不是，哎，你这是压黑红，压一个那么大的，我怎么会看得到啊？这个算小的，之前这是这样子是吧？真的，哦，不会吧？什么烂游戏呀，骗人！对啊，你们这个不叫赌船吧？那是怎么？叫诈赌船吧？这样啊？还有什么怎么讲这样？哎呦，不是，我带你们俩出来，我跟你讲这样子很难看，是不是？你要知道我是个爱面子的人啊！哎，那我们你可不可以搞一些真的？嘿，我跟你讲让我们这真人能够尽兴的。 ，Don't worry， B A 饼，那外面借一部说话。这个呢 VIP 卡您留着，好，你都放在这边。怎么样？刚刚那些现金，我们就替你帮你呢瞧一下，帮我瞧一下。那接下来还有更好玩的啊好不好？千万不要生气哦。这是我跟你讲，这是我们赌船有12层，对这只是第1层而已，对，对不对？带你去另外一层看看，另外一层好不好？好不好？这边停，这边停，这边停，这边那停，里好像是赌场哎。不是那里，不是那里，这边，这边，干什么？干什么？都这个团很晃，这边，来，哎呀，这对了吗？
是不是？赌场。哎，我跟你讲，刚刚在下面我知道，他们算是比较用心的，就把它设计的比较像是吧？哎，让大家玩乐的。这边就真正的赌厅了，看到没有？哎呦，筹码都有了。哎呦，这是换筹码的地方的地方就对了嘛，是不是？这么白话。好了，四位好，这么白话，很直接，对吧？四位好，漂亮。请问一下，你们要换筹码吗？哎要，等一下，你看起来好面熟哦，你是不是那个电影明星武状元输不起的男主角？是不是输不起？是不是输不起？哇，好开心啊！不见了。很开心看到你。对，你们是不是要换筹码？电影不是我演的，不是你演的吗？不是我演的，不是我演的哈。你们要换？要不然这边换什么？是，那你们要打算怎么换呢？要换多少？我们有4个人呢。这张卡有看过吗？金有看过吗？金色卡。金卡，哇，好不好那个额度是要？5万块， 5万块是不是？好，马上帮你换5万块的筹码考你就不会了，那反应还不错。 ，5万块。 5万。怎么就这种厉害。哎，你没有看到我的3个码子吗？你哎瞎了吗？蛮漂亮的，对不对？是。这么大怎么换？换小的啦。换小一点是吧？对好，马上帮你换。抱歉。哎，我这样子？就这样给一一个个。 5万，太好你笑了。没有看过，还看过10万的，先生，你的筹码。也叫山猪嘛。哎，是，你好啊，在这边服务你有没有吃过。山猪肉？有吃过吃过，但是我现在在这边服务，所以暂时不吃肉我。叫他换小一点，太小了他没听吧懂。我意思就是把它打散。哦5万块钱把它换小的，就有1万，有5000的这样子变得小一点。我这样好让他们吃红。哦，抱歉。好，马上帮你换。哎，它可以做成那么小的眼力。他怎么这个人怎么在那边服务嘛？哎，是不是？哦，帮你换好了，这边。啊，有了。谢谢。对了嘛。哎，对了，先生，我们现在呢有一个游戏小活动，只要呢你跟我们玩吹牛，赢了我们就可以带走双倍的筹码，要不要挑战看看？吹牛。吹牛我最会了。你怎么又跑出来？哎，这位老板，我的是全船都是我在服务。啊，对，我忘了。对是船长对兼总监。对，总监，所有的事情都是我一个人在处理。是。吹牛我最厉害了，我真的第46届的这个吹牛大王的冠军。哇。搞不清楚。哎，台湾吹牛，你们没有看过吗？我做的节目吹牛10个可以赢9个，另外一个还是我让他。哎呦，好，但是你遇到对手了。遇到对手，你真的会吗？我是武状元输不提了，真的吗？瞧一下，哎，刚刚是1倍哦，double 哦，5万最后变10万哦，来好不好，那在这边上赌桌了，来，好不好？这边请。哪个加油？赢他。哎，等一下，我先处理一下事情。怎么样？虽然我们2个之间的呢，这个呢一决雌雄很重要，是，但是我忍不住要问你，我们是赌团，不是鬼团，干嘛放这个在这里？哪里有人？不要乱讲话！哪里有人？在这里 ，Hello，我是你同事，我们是荷官，尊重谁摸我？在这里，可以了。你是荷官，我第一次看过长得像鬼的荷官。这是我们团的特色。他是判官。事不宜迟，开始摇骰子。海哥加油！那个听声辨位有没有？好，你先开。我先开，我开了，我要先叫吧，我怎么先开？我都还没叫呢。你会不会玩？会不会玩啊？先叫。啊？怎么先开再叫，先开，先打开，叫。请。我告诉你，我这一叫你就很难叫。哎呦，你很难掉。对，那我就爬不出去，我就很难爬了。很难叫和很难爬是兄弟，你知道吗？知道哈。请开，来，我先叫。哎，请叫。我叫完你就很难叫了。好，那我就很难爬了。请叫。 3个1，
一杯韩3个亿，我告诉你，我先跟我3个马子讲一下，解释一下。因为在外面能够敢叫3个亿的，他对方就一定要叫4，对，叫4个什么，所以他很难叫，因为他叫3个几，他不能叫，因为我1是最大，3个亿，所以他要4。那如果这边没有，他不可能有4个一样，很难呐，懂吗？好厉害哦，讲得这么清楚啊，我知道拿鬼吓你。哎呀，那你们之间的赌局可以赶快开始。牌那么好哦，这个很厉害。果不其然，是电视当中的赌王啊啊！3个亿，3个亿，定了，讲清楚，好好叫啊，你再说一次。好好叫。叫好。 15个亿，15个亿，对，哎，哎，你会不会叫啊？骰子一人只有5个，2个人加起来才10个，你最多也不够10个，你给我叫15个亿，你哪来15个亿啊？你现在要抓我吗？一定要抓，鬼都要抓你！抓到。不要这样子。来，抓！敢做敢当。一定没有啊，怎么可能15个亿。喊哎， 15个亿获胜。哎，先生，哎，你知道这骰子要5颗吗？不是，不是是怎样？这个不是啊玩家不了解规则，跟他说一声。来哥，我跟你讲怎样，因为今天既然是你来了，你能带那么多妹来，这个场面一定要浩大。是啊，所以我要创造一点比较奇怪、是杯酒的方法。好不好？别那么容易生气嘛。你记者会我帮你开。好，输不起，要输不起，好不好？好了，要有点难度嘛。这所以你等一下，你得到那些什么高级彩妆赌跟那些免费课程，你才会觉得很开心嘛。我知道，好不好？就安排的，就让我们有点那种，就跟平常的那种逻辑是不一样的。对，就今天很特别了，哎真的很好，很好啊。好，哎，干什么？啊，接着啊，5万块你就输了嘛，要的话就再去换啊，过来嘛，再换嘛。5万，对啊，金卡在哪里抓？不要怕，好哎吧？，换筹码。 5万来了，5万，来了，对了，你还有什么可以玩的？还是几位要玩百家乐？那你叫至尊百家乐，哪一个你？好眼熟，对，100个。好熟的名字。你什么不取一个已经停掉的节目？你不知道这次我主持的吗？那现在的节目叫什么名字？现在都收了，都收了。所以我们找不到嘛，就只找到以前的嘛。没有，王师不要再提。本来要贴一张嘀咕乐翻天，卫视中文台，好，换不换？好，好，那几位要压吗？我要压。你以为我来赌场干什么？我不压我怎么赌啊？我全压，我还不要半压，我跟你讲我要全压。啊，全压，来，给他。好，全压的好，来，要切吗？还是要来点吗？对，看你要不要片，然后包那个薄饼啊，哦，那很好吃这样哦，胡椒鸭这样。已经玩够了，好不好？啊，这个不能乱打。打好多次哦。对，不是全压嘛，你叫全压吗？不是，我要的，我们讲下注叫全压，这个全压怎样啊？北京来的吗？不，还不一定哦。哦，我看你要问他一下。天津的。没有，我们这里虽然是百家乐桌，但是我们希望你们边赌边吃，对，啊，不要饿到。真的太窝心了，对不对？我一直以为他们在胡搞瞎搞，真是窝心啊！对，你要知道边赌注有没有？边吃烤鸭有没有？还有马子帮忙服务，那个酱，对那个葱段，对，那小黄瓜你忘了有没有？啊，那就摆旁边，你们自己来。那种气氛整个都上来。哎，我差点压就靠下好，去。来，好，那鸭待会再吃哈。来，先吧。好的好的。来，先动一下，赌比较重要，好不好？好来一个叫至尊百家乐吧。百家乐有吗？有百家乐吗？有吗？规矩都懂了，都懂了啊。好，来请下注。OK，什么下注？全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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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又要全压。反应那么慢，就给你做效果就不会。我跟你讲全压，你看人家就知道。对不起，真的不好意思。他在演艺圈的时间比较短，比较短。对。
我们先不谈那个压力的事情，好不好？就是下注。好，all in。好，哎呦，哎呦，哦，哎呦，很大哎。哇塞，庄家8点。哎呀，不要怕。你知道这几点吗？你知道这几点？11点，这10点。哦，就10点点。百家乐的鬼牌都是10点，所以我们要9，有什么9就一定赢了，懂吗？有他8点嘛，好不好？好，来，9。你们到底要开几瓶？直接讲清楚好不好？你随便9，是至尊百家乐吗？我喊9点，你给我拿那么多酒干什么？不是你说要9就给你9嘛？我们在服务至上，你刚刚要全压，我怎么可以全压？那你如果叫666，我们会带狗来遛狗。哎，对，你都8点，我叫什么6啊？对我当然叫9点，我才能赢你啊！哦，7点，你叫到了没有？没有嘛？有庄家8点，嫌7点，庄家赢。这样子好了，你也不要生气。切，帮我点个火。我好毒哦！不好意思，室内不要抽烟。嘿，是这样子，这位贵宾，你的那个 VIP 卡现在已经超过10万块了。我跟你讲，我已经没有气了，好不好？不要再踢了。哎，武状元输不起儿。我跟你讲，你海报随时带在身上是？一定要的。后面呢还有更大张的海豹、海豚、海狗，还有海狗。哎，好了，不要配合了。这个今天的你的所谓的消费额呢，已经完全超过了我们的为你的那个门槛，所以呢，接下来后面的所有的高级彩妆组以及呢所有的课程准备好了，全部免费，好不好？震动给你。好了，所以前面啊有花了多少数额无所谓，最起码有彩妆组，对，好不好？没有问题。好，高级彩妆组马上就要来喽，来，高级彩妆组耶！嘿，哇！哎，可以啦，可以，来，这个彩妆组你们来喜欢吗？可以了。哎，你不是高级的彩妆吗？女孩子的化妆品要彩妆组，好不好？你这个干什么？舞龙舞狮来干嘛？来跟你搞错，怎样？高级彩妆组。是因为我们这个组团上面呢，为了要维护呢非常优良的东华文化武术的传统，对这个彩妆你们看过？嘿，好不好？舞龙舞狮它是彩那个彩妆啊在这边如果你的场地比较小的，我们可以到顶楼去，我们大家到顶楼，我们到甲板去，来走，没有。好了，所以不是彩妆，是彩木妆。这是彩妆，好不好？好了，真的，哎，就看到你们是失望的感觉。你这里不喜欢。我花了那么多钱，哎，搞了半天，今天这什么情形？家有喜剧第2弹，音效大师。音效很重要，配合着演员，能帮助进入情绪，你一定爱我照顾你。提升戏剧张力。但演员必须配合音效的时候，将会发生什么样的情况呢？今天前来挑战的是 NONO。觉得那个音效大师哦，是这种喜剧的模式，跟平常我们演那个喜剧有什么不一样？平常就有默契，不然你不知道他可能他的想法，他要什么时候下，他什么时候要玩你，多玩你1趴这样子。对啊，对我们演戏的人来讲，其实因为喜剧的节奏已经很难了，对，要让别人接得到，然后大家丢得出去，是互相有一个共鸣，对，撞出来火花。但是这种是他什么时候给我们什么东西，那个会坏了我们原来的节奏。对，所以他很讨厌，对不对？不是，也不是的，就是他在考验我们。对，考验，对。都
已经几点了？我打电话给你，你还不接？因为我手机不见了，睡过头了，不好意思啊。不是不见了吗？我借我妈妈的手机啦，啊，对。喂，我妈妈担心我在外面工作的情况，我回个简讯啊。不是，我是现在是上班时间。好了，OK， 好了吗？可以。不好意思，我回个简讯，我妈妈真的很担心我啦，对，马上就好。你现在是不是在开我玩笑？OK， 传出去了，信息回好了，对不起。讲完了哦。对，回好了。各位，是，请自重，这是一个有荣誉的空间，好不好？OK，通通去准备。好，我准备到去巡视外场了。是，好不好？好，OK，好。还有2步。哇！你怎么每次都惹主厨生气呀？对不起，还不会去把手洗一洗，认真准备。 OK， 好。那我要去水龙头那边洗手，对不对？对。 OK， 那我要从这边走路喽，哈哈。嘿嘿。OK， 好。水来了，洗手，哈哈。那是生水哎！来不及了，吞下去太晚了。了，赶快过来帮国贤哥备料。好 ，OK， 那我要走过去喽，走过去，嘿嘿。OK 啊。哎，好，你现在就用这把刀，这把刀，把这个豆腐呢切成6块，直接切是不是？是。不然呢？哦 ，OK， 好，没问题，OK。好嘞，我要来切豆腐了，哈哈哈哈，我要切喽！嘿嘿，哈哈哈，6块嘛，对不对？哈哈哈哈。6块嘛。谢谢。什么啦？我刚不跟你说切6块就好，你现在把它切得跟豆腐泥一样，你这样是要怎么给客人吃啦？不是，因为有时候切这个厚度，那个口感会比较好。你切碎一点，它比较好入口，比较划顺啊。划顺。对。可是这个卖相不好啊。啊，会吗？哎呀，好，那算，这样子，我再给你一次机会，好不好？对，来，不好意思，直来，好好切哈。好不好？再给你一次机会。好了，嗨，准备要来切豆腐喽！嘿嘿，不错，切得不错。
快嘛？OK， 好，来 OK 的。还。哎，不是，还在喷呢！抱歉，不行啊，不行啊！啊，我知道，直接法，谢谢。可以。香就不会流了嘛，对不对？我可以了。OK 的。太好了，太好了！来了！哎，你们都到了。哎，你好，学姐，你好。阿诺，我早上有请你叫那个生牛肉嘛？啊，对，有在哪里？有啊，在柜子下面。阿诺，一只牛哎！啊，对，因为想说，对，来不及，还没有时间把它变成牛排啊，新鲜嘛。OK，好。不止牛还有羊因为我们也有卖羊排嘛，有牛排有羊排，不好意思。你叫他们来也不应该先放这边啊。对不起，等一下主厨来看到会生气哎。抱歉，我等下就把他们牵出去，好不好？好 ，OK， 好。哎，主你怎么了？你脚还不舒服吗？哎，几个人在讨论什么？正在切豆腐，有没有看到？哎，切豆腐。我是不是有听到牛叫声？没，因为这啊，我的手机刚好把讯息的声音切换成牛叫声了，对不起。现在在上班，我管你用什么声。传出去，不好意思。没有看到我端这一盘。哎，这是我最近研发出来最棒的意大利面。等我们的 VIP 王董就要来试吃了，好不好 ？OK， 到时候看到他吃到它的味道的时候，会是一个什么样的惊讶的表情？好，好吧，看一下，学着点啊。好厉害哦！主厨的摆盘就是不一样。我看一下，给我看一下，很精致啊！哇，你看看这个。喂，阿诺你干嘛？喂，那是王董吃的耶！哎！哇，主厨，这个真的是太好吃，味道太美妙了，真的是受不了食物的诱惑，这个美食我受不了，才一时就把它整盘吃完了。让给，好不好？好，这工作台就是要干净啊，对，有整理，我待会马上把它整理干净。好不？是，哎，像这个空罐子啊，就是要丢进去，你放在这边干什么？空罐子。对，丢准，空罐子。对啊，空罐子啊，丢垃圾桶。丢垃圾。丢到里面去，捡起来。对不起，这里是没有纪律了，是吧？好，我走过去捡。哎，丢到了这桶。丢准了。丢进去。喂，这么近，还是在外面？你到底在开玩笑吗？在哪边？在这边还是在这里？在这里。哎，再过去一点点。这里。哎，差不多。这里。捡起来。哎，你到底会不会？不是，我刚丢准了。不是，因为可能刚好敲到我垃圾桶边边啊。哦。再给我一次机会。好，我先比一下。好来。哦，这样就 OK 了。可以了。哎，1、2、3。哎，你到底要丢几次？不是我一个这样子也可以出去，捡起来。你不要以为我管不了你。主厨不好意思，捡。前面一点，这样有捡到吗？可以了，好 ，OK。
这次再没有丢进去，你工作都丢了。好，对不起，这一定丢进去。准备哦，正中间哦，快速的丢进去哦，1、2、3，嗨！看，怎么会有爆炸声？你刚丢那一段是什么东西？不是，我也很想知道我到底丢的是什么东西。一个很奇妙的节奏，或是音效，怎么会有牛，会有羊？对呀，莫名其妙。手机已经不见了，还有还好他刚刚没有下恐龙的音效，我就不知道。现在跟你就顺着你的感觉走，如果你讲都没有关系，我知道，因为会逼掉，知道，依旧很好笑，才不怕。还有，Oh my god！我就丢一条。要买吗？你要不然我是怎么了？怎么了？那个团刚刚有一点，你看看，不要再玩错了。可以了，团太旺，传在